雁将明日去，秋向此时分。二十四节气中的秋分，正是一年最美时。草木染黄，雁字横秋，历代诗人用最美的诗行来描绘它。李白笔下的“雁影愁心去，山衔好月来”，王勃写下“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”，陶渊明留下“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”，马致远更是写道：“何路摘黄花，带霜烹紫苋，道尽秋日千般美妙。”秋分也是中国的农民丰收节。看银棉惊到千重袖，寻丹桂小菊万里香，一年的辛勤劳动换来硕果累累的回报。天朗气清，旭日和风，在这平分秋色的日子，愿你一边耕耘一边收获，不负韶华不负秋。